这是给我拆家了呀！这么大动静。呃，陈陈老先生，不好意思，我刚一拿它，它掉下来了，对不起，对不起。这不行了呀，废了。这是我朋友托我给他的孙女做的相框，瑞木的本身的价值来说没什么钱，可是这其中的含义，无价啊。 对不起啊，那您看这……哎呦，道歉就免了吧。你要真想补偿我的话，留下来帮工吧。哦，那我需要做什么？把那给我。<对>院里边啊有原木、木锯，还有台子。把这个呢锯成四份等长，然后再拿进来打磨。不过做这个啊，要做好，花费点功夫了。你们决定啊？嗯 是走啊还是留啊嗯留留留那干吧你伪装自己摆出热情的姿态是假意还装作真 的心情，那好吧，就陪你演到底，看看谁会先忍不住去摆旗。真是太感谢你给机会锻炼我的演技、嗯。有一次偶遇，你想当年毫无安排，试探着提醒。 外面的空气真好，哦、看星星也好清楚。嗯，还别说，陈叔叔他还挺会选地方，的，很会生活。我觉得呀，他就是心态很好，所以一点也不显得老。他就像是一个老顽童一样，精力充沛。你说到这个，我就想起来我小的时候，那时候小学放学回家，但凡在门口听到有人围着我妈啊啰里吧嗦、絮絮叨叨的，那肯定是陈叔叔来了。 不过那时候他还挺爱笑的，而且整个人看起来很亲切，不像是现在一整天了很严肃。你说，如果陈老爷子接下这个工作，再次见到牡丹阿姨，他会不会会不会笑啊？或许吧，我觉得他应该不是不想接，而是怕我妈见到他会不开心。就像你说的。 他可能是怕他自己还惦记着，但是我妈都已经释怀了，那岂不是很没面子吗？嗯，你觉得他还惦记着？今天白天的时候，我发现他的操作台旁边啊，有一个微型景观。那个微型景观就是我们老家的那个房子。你之前去过。 嗯，有些人呀，就注定会错过，会因为误会，因为一些不得已。他们上一辈的人，很多事情都不愿意讲出来，不像我，我喜欢你，就会大胆的说出来。所以吧，不管是任何的误会也好，顾虑也罢，咱们都要真诚的去告诉对方。 只要我们说出来，就可以共同面对，一起来解决。嗯。那如果你遇到比我更优秀的人呢？跟我有什么关系啊？嗯。那如果我生气呢？你生气，我就第一时间把你哄好。那如果我就是闹脾气要离开呢？那我就抱着你的大腿哭到你心软。<laughs> 怎么样，满意了吗？嗯。 陈叔，啊，嗯，这个项目我有想法，想争取一下。你回去跟牡丹回个信儿吧。那比稿也可以吗？嘿，哪个小朋友能比得过我呀？我可不是白比他们多吃这么多年饭的哟。呵